搞笑啊！为什么我像个搞笑人物？大家好，我是山东大妈儿。早上起来，满满的正能量。我们现在早上起来要去先找个地方吃饭，然后呢去主要的目的地八大关溜达溜达，放松心情，尽情呼吸天然氧吧，走吧。这里买一套房子，会不会不现实？你看这个绿树，然后红色的瓦，蓝色的天，快试一试，往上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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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那边，扣你工资。我太难了。享受一个日光浴，看别人要下海了。你帮我拍张照，好搞笑啊！为什么我像个搞笑人物？毛毛虫不要掉到我头上。兜屁股下面，兜往前兜，哎，兜，哎，对，坐吧，哎。我也想下去。给他拍张照。扭我，大长腿，它会扭我。证件照。
条路落叶的时候，金黄金黄的，金灿灿的，超级好看。再过不用1个月就可以了。好土啊！我的楼。哎呀，你这跑哪儿去？不用那么远。男人这个话哈，有人直接动作。开饭了，开不睡了。走了吧。玩的差不多了，要往回走了。Nice。